我今天要出去了嘛，我建议大家如果要外出，尤其是夏天啊，像我一样在家里装一个这个万能遥控器，这个是米家的万能遥控，我真的是好多年没用它了，就是大概买了快7年了吧，7、8年了，但没有用它，因为平时用不到。然后你看万能遥控器点进去之后，然后我这里已经把它适配过了，基本上家里的空调都能够适配。那这么热的天气，我是不是就可以远程的去操控，对不对？远程的去操控它啦。我的遥控器在这儿，然后空调在这儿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，按一下，这样子我就能够，看到没有啊？然后我现在的温度要把它调成 OK， 现在就匹配了22度和22度啊，完全匹配住。然后也是制冷，风量啊，这是最大风量。对，反正今天的一个简易的外出的防止它热的这个装置，就是你最便宜的成本去做一个自动空调的话，就这么去做啊。分享给大家吧，这样子大家外出的话，尤其是夏天，真的不会让它这个受苦头吃苦头。好，大家有问题可以随时来联系我，拜拜。希望哥哥姐姐关注我，陪我一起成长，见证我的可爱，喵。